Hello， 我是蕾蕾，今天要来教一首让小孩疯狂的歌，就是妖怪手表。好，为什么妖怪手表可以让小孩这么疯狂啊？应该是跟那个舞蹈也有关系吧，就是像海带一样的舞蹈。那这个歌呢，其实和弦都不难，但是比较难是它的节奏。不过我们节奏也是可以有简单的方法来代替。好，首先呢，一开始它就有一个前奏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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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个就是看 TAB 谱咯，就是照着弹就好了。然后这个完之后呢，好，我们开始，好，我们先讲和弦好了，都忘记要和弦了，哈哈哈。好，第一个是 F， 我们这首歌就弹 F 调，就用简单 F。好，然后还有 C7， 都很简单吧，都一根手指头而已。好，然后里面有个比较难，就有降 B。那这个降 B， 那你要按懒惰的降 B， 就是 Gm7 也可以。然后还有一个是 C。好，和弦只有哦，还有一个 B7 就是在 G 的楼上 B7。OK， 就这几个和弦。那一开始的节奏呢？它是这样，我是这样弹，听起来有点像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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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对，那如果你觉得这个有点太难，你可以弹下上下上下上就好了。它的差别是这样子。妖怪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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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呼叫妖怪快出来。那另外一种是这样。听起来没什么差别，那你就弹下上下上就好了。妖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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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呼叫妖怪快出来。好，那刚那种下下上下下下上下下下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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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下上哦，它就是一个很快的下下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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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下。妖怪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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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呼叫妖怪快出来，这个会比较难一点点。好，你自己选择吧，请选择。好，到了副歌之后呢？哎，这也不算副歌啦，就是一个今天一大早我竟然睡过头这边。今天一大早我竟然睡过头。下上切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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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切呢，就是在你刷下去的同时，用你的手掌的肉把你的弦闷住。但是这个时候你如果没有刷弦它也不会出现声音，所以你一定要让刷弦跟闷同时进行，它就会有个恰的声音，就是切下上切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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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OK。 然后后面就没有别的弹法了，就只剩下就这种单音单音，或者是都是一些单音，都是单音。好，这个单音的话呢，就看 TAB 谱 ，OK。上面写的数字代表第几格 ，OK。好，那我们就准备来喽。Thank you.
谢谢大家，拜拜。